佳姐，又在。耶，财务小姐姐，再玩会儿游戏啊。不玩了，一会儿佳姐回来我就走了。你现在不在，再玩游戏飞花令会不会？你再玩啊，带花字的飞花令，200块钱的。那我再来，嗯，千树万树梨花开，人闲桂花落，梅花竹里无人见，万花竞玉没人眼。哎呦，不会，你这太难了，你怎么会那么多啊？200块钱我给你转过去了。哎，别呀，我就是最近下了一款游戏叫花什么山，它那里边有个什么飞花令游戏，我看挺好玩的。还有这种游戏？那当然了，我跟你说，这游戏里边还可以修读礼法、天文、制香、鉴宝，可多适合你们女孩子的课程了。要不你点一下视频左下角链接，你跟我一起玩。行。哎，这样，那个我再出一个题啊，这回你要是答对了，你就亲我一下。你听题啊，带一字的诗句。我不会，一不行，二也行啊，三，哎呀，别管，四五六都行啊，哎，佳姐，耶，不在呀，嗯，耶，你谁呀？我是佳姐派过来给你弹琴解闷的。嗯、啊。再见。你给我回来。干嘛？佳姐说了，你不听完，这个钱从你工资里扣。不是吧他？你知道鼓上有多少根弦吗？不知道。那你知道它都有什么音乐、啊？我不知道，我对音乐没兴趣。那你对什么有兴趣？我对打游戏有兴趣，我去打游戏了啊。游戏也能学音乐。嗯。那还有一个叫什么花什么山的那个，这是一款高颜值国风书院养成手游，皇家书院国风巨制，颜彩描精，顶配声优。重点是这里面还有很多课程可以学习，像什么制香、品茶，还有音律。不是现在这游戏都搞得这么复杂吗？要不然你点左下角链接去玩一下试试。算了、嗯、我还是出去玩吧，拜拜了你了。等一会儿还有一首